好，我们再关心共军的一艘核潜艇呢，最近被拍到在中国武汉沉没的画面。对此，台湾国防部长郭立雄表示，透过多重情监侦手段，有掌握到相关资讯。中共的一艘潜艇最近被拍到在武汉沉没的照片，这些画面在五六月期间被卫星发现。最初外界认为是一艘常规动力的潜艇，但多家外媒最新报道，沉没的可能是一艘核动力潜艇。对此，中华民国国防部长顾立雄表示，有掌握相关资讯。我们一方面根据这个相关的这个媒体的报道嘛，哈，那我们也有。做过一些演习，我们自己本身也有透过我们多重的情监的手段，来有所掌握。目前中共潜艇沉没的消息已经得到美国国防部匿名官员的证实，中共官方和陆媒一片竞争，死伤情况也不明。据了解，这艘潜艇是共军最新型的潜艇之一，疑似是由常规潜艇改造成的小型核潜艇，北约代号为洲际，中共方面的代号则尚未公布。过去武昌造船厂大多是建造传统潜艇，核潜艇主要在葫芦岛的渤海造船厂制造，但最近武昌也开始承接核潜艇的订单。新唐人亚太电视黄亮简李一红台湾台北报道。